第三十一题，表考主要利用的方式与下列哪一个例子是相同的？我们在前一小题已经知道，表考主要是靠辐射在传热的。A. 翻炒高丽菜所产生的热气，那么炒高丽菜热气，那么它是气体，它主要传热方式是对流，所以呢，选项 A 是错的。B. 火堆旁戴手套持铁棒至火堆里的手，这个不是要让热传进来，而是不要让热传进来。那我们戴手套是用一个比较不易传热的东西，不易导热的东西来让我们的铁棒热不会传到手上，所以它主要的是靠利用的是传导，然后要避免传导，所以呢选项 B 也是错的。C 飞机机上的窗户采用双层玻璃设计，飞机的窗户采用双层是要避免内外的温差过大，然后容易呢会产生水汽的凝结，因为飞机飞到天上，外面是冷的，那么中间双层玻璃有空气，空气是热的不良导体，那么这样就会使得内外的温差呢不会因为外面冷呢，所以里面马上就变冷，然后就有雾气会凝结，所以这也是利用的空气的不易导热的特性，所以呢这也是传导，选项 C 是错的。猪站在火堆周围时感到温暖，我们看到就跟这个窑烤一样，火在旁边，可是呢，披萨感受到热被烤熟了，那么人在火堆旁，那么会感到温暖，它们主要传热方式都是辐射，所以呢，我们的例子应该是跟这个相同，选项猪是对的。第三十一题问我们说，窑烤主要利用的方法与哪一个例子是相同的？我们答案选的是猪站在火堆周围时感觉到温暖。